因为鸟妈妈的意外离世，一颗鸟蛋遗留在了腹中，好心的大叔只好帮她取出。看着鸟妈妈唯一的孩子，善良的大叔决定帮她孵化出来。可是孵化了好几天，这颗鸟蛋始终没有一点动静。好在1周后，终于发生了奇迹，这颗鸟蛋开始出现了血丝，说明里面已经有了生命，而且血丝在蛋壳里的构造越来越清晰，终于在半个月后迎来了破壳。只见它在里面不停地挣扎，可是努力了半天，也始终无法完全突破坚硬的外壳。情急之下，大叔只好用镊子一点一点地将蛋壳剥开。这个时候，大叔必须得异常谨慎，因为一不小心就有可能会伤害到它。在大叔的帮助下，幼鸟粉嫩的身体也逐渐露了出来。只见它一直在努力撬开自己的蛋壳，似乎在里面忍受了太久，迫不及待地想要出来透透气。如果你还在视频中，不妨留下一句幼鸟加油，为它打气。终于在历尽千辛万苦之后，幼鸟成功地完成了破壳。看到自己的努力终于有了结果，大叔很是高兴，用嘴不停地亲吻着它。第一次当奶爸的大叔特别谨慎，每次喂食都要测试一下温度，生怕一不小心烫伤了幼鸟。刚出生的幼鸟一般要7天才能睁开眼睛，现在只能通过触感来分辨食物。好在大叔非常的有耐心，瘪瘪的肚子很快就吃得圆滚滚，心满意足地躺在大叔手心睡觉。睡醒后的幼鸟又接着吃，大叔一天要喂9次。为了帮助幼鸟更好的消化，大叔还会用手不停地为它按摩。大叔对幼鸟特别的宠爱，甚至还会把它放在脖子上温暖它。就这样，在大叔悉心的照料下，幼鸟以惊人的速度成长，全身已经长满了灰白色的羽毛，很是漂亮。只是小编不知道这是什么鸟，如果屏幕前有朋友知道，请一定要告诉我们。这时的小鸟非常的粘人，只要是大叔一伸手，它就会快速的跑过来，对整个世界都充满了好奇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羽翼丰满的小鸟尝试飞行，大叔特意把它带到了野外，也不担心小鸟会飞走。小鸟每次总喜欢停在大叔的肩上，显然它已经非常的依赖大叔。大叔也非常庆幸有小鸟的陪伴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，喜欢看动物救助的朋友请点赞支持一下。